搬家已经成了我生活中的常态，对我来说，它不再只是一个简单的搬家行为，而是关于断舍离旧物品和开始新生活的一次机会。从大学开始到现在，搬家次数没有10次也有8次了。从学会搬家前断舍离开始，自己动手组装和拆卸家具，在二手网站上面卖二手家具。最后呢，也学会了和搬家公司讲价沟通所有需要打包搬走的家具。我能告诉你，搬家不仅是体力活，更是脑力活。那今天的视频呢，要给到正在要搬家和即将要搬家的你们一些搬家技巧。搬家前的第一步呢，就是断舍离不需要的物品，体积太大搬不走的家具。这里呢，你可以将物品分为3类，一类呢是留下，第2类呢是捐赠，那第3类呢则是卖到二手网站上。我的建议呢是早点开始断舍离，因为你越到最后，你收拾出来更多要断舍离的东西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时间是往往都不够的。要是你家里有很多物品，你想要放在二手网站上面卖的，我个人呢也是建议提前1个月就放到网上卖，因为有些东西呢，并不是说几天就能卖完，甚至它会花上1到2个月也是有可能的。一旦你脑子出现了有搬家这个想法，那正是时候你开始着手，该卖的就卖，该捐的就捐。我知道很多人搬家都喜欢临近搬家日期的时候才开始搬，我能说这是一件非常错误的做法，因为搬家你所需要考虑的事情非常的多，小到卖家具，大到你要提前联系好搬家公司拿到一个估价，或者是你要提前租好一辆货车，要和朋友一起把家具搬到另外一个城市去。我经历过跨城搬家，也经历过跨省搬家，甚至是经历过跨国搬家。如果你是跨城搬家的话，那还是挺容易的，你直接租一个大量的车，然后让别人搬走就可以了。最困难的还是跨国搬家。如果是空运行李的话，你要去查看你的这个航空，他们对于行李的重量标准是怎么样的，或者是选择一些寄行李的公司，还要了解他们整个的运输过程，然后还要向他们拿一个报价。另外你还要考虑到家里的大件家具，像床啊，像沙发，像茶几，像餐桌这样子的，你是想要来找专人来拆卸呢，还是自己拆卸？如果是专人拆卸，他们的收费标准又是如何？那如果是你自己拆卸的话，家里的工具够不够用？我本人有个癖好呢，就是我快要搬家的时候呢，我会在网上看别人搬家的视频，然后我发现很多人在搬家之前呢，都是手忙脚乱的。之所以有人搬家时会手忙脚乱呢，一方面的确是家里东西太多，无从下手；第二个方面呢，是他们没有合理安排好时间，以及提前去规划和了解他们所需要的一些流程。接下来讲到的就是你要提前打包家里的物品。那我们该如何去选择要打包的东西呢？搬家前的整理顺序呢，应该是从我们最不常用被压箱底的物品开始处理，然后逐步整理到你日常用到的东西，这样就能确保你那些不经常用的东西可以被优先处理。打包的最后应该是你家里的消耗品以及你的一些日常用品，尽量在搬家前呢消耗囤货。我最初搬家的时候呢，喜欢这个房子收一下，那个柜子收一下，反正就东跑西跑的，也没有一个整理的顺序。然后我就意识到了，这是一件非常低效率的做事方法。一定要记住，你每次只要整理一个区域，因为当你集中精力去整理一个区域的同时，你能很好的避免分散注意力和提高做事效率。不然的话呢，你就像一个无头苍蝇，在厨房里面整理厨具，然后又到衣柜里面整理一些衣服，然后又要到你的储物间整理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然后你的脑子会变得越来越混乱，越来越讨厌搬家的这件事情了。本身搬家呢，就是费神费力，更是费钱的一件事儿。要是你还不能将注意力去集中在一个区域的同时呢，你的家里将会引起一场大乱。接下来就是当你把物品收拾出来之后呢，你该如何装箱分类？这里的建议呢，就是按照区域划分去整理。厨房的分一箱，卧室的分一箱，储藏室的分一箱。我原先装箱的方法呢，就是把大部分同类的产品放在一起，但是我后来发现，其实按照区域划分
程更是简单。这样子你可以直接在箱子上面做一个笔记，然后将箱子放在相对应的区域里面，再拆箱，然后再重新摆放家具。搬家最担心也是我个人最害怕的事情，就是去打包小件物品以及易碎物品。这里你可以采用俄罗斯套娃的方式，你将小的物品装进大的物品里面。如果你是个蜈蚣脚的人的话，就是你家里有很多鞋子的话，你可以在鞋子里面也放一些小件物品，或者是一些比较易碎的物品。除了这些呢，我们还可以用到一些辅助的物品，比如说你家里有一些淘汰掉的衣服的时候，先不要扔，好吗？你可以用旧衣服去包装，甚至比如说你收到一些报纸啊，收到一些杂志，像美国的话，其实你的邮箱里面会非常多的一些什么垃圾广告、垃圾优惠券，甚至很多那种推销的报纸。这时候呢，你就可以用这些纸张去包一些易碎品了。我相信大家在搬家前一定会在网上购物，对吧？承认吧。是不是？这时候你收到包裹之后，千万不要扔掉，因为这个是你搬家时最需要的东西，那就是纸箱。纸箱你永远都不要觉得太多，因为它到最后都是不够用的。你可以将包裹里面的保护膜或者是任何保护的东西拿出来，然后你可以用在你的物品上面了。我建议大家就是在搬家前的1-2个月呢，就开始收集纸箱。在我以往几次的搬家里，不管是在学校公寓还是自己毕业之后出来找公寓住，无法避免的一件事呢，就是在搬家的时候，你会遇到和你同一天入住的人，而且呢，我们每个人搬的东西又是非常大、非常的重。这个时候呢，你要考虑到的是，你如何去算好搬家公司到来的时间，而且你还要提前和公寓大楼去预约好搬家的时间。更重要的是，你还要抢车位。特别是公寓楼的停车位有限，如果你停得远的话，你光是运输家具你都要花很长一段时间。所以为了能找到和你 unit 离得很近的那个停车场，你必须要早点到。反正是各种各样的繁琐小事你都要安排好。另外还有一点，就是为了能让你在搬家当天有一个顺利的过程呢，就是提前几天把所有物品打包好。尽管搬家公司会提供打包服务，如果你像我是一个爱操心爱多虑的人，我都是自己提前把它给包好，把该装箱的东西都是一并装进箱子里面封条，然后到当天让搬家公司搬走。要是你搬家的时间非常的紧凑，或者是来不及，我真的是很建议你提前去自己打包好这些东西。尽管搬家对你来说是个挑战，但同时也意味着新生活的开始。每次我经历过了搬家之后呢，我就觉得自己瞬间成长了很多，能干很多事儿。